어버시관에 现在不喜欢你，以后也不会喜欢你。你根本不是我喜欢的类型。 朋友吗？ 其实我一直都很喜欢你。我有机会吗？ 如果你不太了解我，那我们可以先做朋友，然后我不喜欢你。现在不喜欢你，以后也不会喜欢你。你根本不是我喜欢的类型。 你把伞给他，刚给你那场我去忘了，你不敢吗？这话说，来，过去给你的伞。不用了，谢谢。